吧？不会有人还没有钥匙扣吧？那又怎样？你这项链、手链、钥匙扣全都是空的，还是我赢了，我的最好看。我这上面虽然是空的，没有图案，那是因为我这还没有制作呢，我这是需要自己 DIY 制作的，谁像你那都是自己买的，一点创意也没有。做好了你特别好看的，你就拭目以待吧。吹吧，我最好看了，等着吧。这个可是我的玩具先生家的自然琥珀手作，把自然封存在琥珀里，看到没？它可以做书签、挂件、许愿瓶，而且还能做我的项链呢。这些呢都是制作需要用到的材料，你看还给我们搭配了一本说明书，上面的制作教程呢特别的详细。今天我就要做一个项链，让我找找看项链在哪里。看到没？还能做这种小装饰品都能做呢。咦，项链在这儿，我们看着开始制作吧。将 A 胶和 B 胶呢各倒10毫升，各倒5毫升，一共10毫升。好，然后呢给它搅拌均匀。在我们的项链上呢倒上漂亮的闪片。我们可以把粉色跟白色混起来，会更好看的。放一朵我们的花材，然后呢，把混合好的 AB 胶给它均匀的滴在上面，包裹起来，等待晾干。我的琥珀吊坠呢凝固完成，现在呢把它挂在这个绳子上，当当，我的项链制作完成啦！怎么样？戴上漂亮吧，布灵布灵的，可闪了呢！哎呀，还是我自己亲手 DIY 的哦，还真让你做出来了，还挺好看。那又怎样？那你的手链跟你的钥匙扣照样是空的，没有我的好看。我只是还没制作而已，我制作出来比你那好看多了，这我多有意义啊！自己亲手制作的，肯定没我的好看。你就酸吧，小朋友们。那接下来你们说我是做这个钥匙扣呢，还是做这个手链呢？我听你们的。